啊，回头来看，我们说这个中小型股票现在真的是蛮有表现的哈。我们之前讲过一些股价也飙得很凶，像是云品今天百元俱乐部哈，有没有哪些是涨过头要小心，准备要下车了？陈彦，当然，因为最近整个观光股的表现很强，我觉得跟这个市场的一个这个资金啊，几乎是集中在观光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关系哦。我们就先来，你刚才讲到的云品，其实这边我也提出几个警讯给大家，当然不是说云品现在可能就要跌了，而是说在这等一下 我提完警讯，我们就看过去的一些例子，先看一下这个云品，基本上大家也发现它股价最近冲得非常的快，量爆得非常非常大，如果你去跟过去的，我这个是周 K 线，所以我这个是周的成交量，跟过去相比，这个其实已经是你可以讲数十倍的这样的一个规模，而且这当中我们发现整个融资是增加了大幅度快速的增加，所以你会整体来讲，我们可以直接的去断言说，在这个地方很多投机或者是比较散户的操作，确实近期大量涌入在观光股当中。可是我这里我就特别去抓400张以上的大户，他却反而比较冷静的在逢高的一个减码，所以未来有没有可能需要做一些调节？我觉得可能有必要，因为近期来讲营收的一个成大户在溜溜的偷偷的溜，对，就是说基本面的部分营收的成长力道已经没有像之前这么惊喜了吼。那另外一个是王品的部分也是一样，你看王品最近股价涨得非常非常的凶哦。现在如果你手上没有这些餐饮股，坦白讲你绩效表现一定是落后，但是量已经大幅度增加了，其实一样嘛，所有人都上船，这个叫拥挤的交易，那以后要下船的时候要怎么下船？对，争先恐后，所有的人都在船上，那当你铁达尼号撞到这个冰山的时候，那小游艇就只有那几艘哎，那你难道你要留在船上弹小提琴吗？对，对不对？以陈彦的这个人格的高洁，就是会留在船上。不，让大家先下船，我一定是率先跳上那个游那个逃生艇啊，对不对？因为我说我要带大家逃离这个地方，对不对？哦，那难道还是你要去捡那个船板？哦，但是木板还是什么？有没有让螺丝在板子上？因为我最近发现那个铁达尼号什么导航，又大家又开始在热看了哈。然后三个小时哈，这个很棒。那上当然还没有发生，可是我举例给大家看，你看当时的南光，大家还记得吧？短线哦，快速的翻，股价翻了一倍，量也是冲出一个有史以来前所未见的大量，融资也大增。可是呢，大户开始退烧以后，你看股价现在就卡住了。这就是我们讲拥挤的交易之后，你要下船的时候，市场有没有足够的承接的一个力道？哦，这是一个。然后呢，还有上次的这个剑桥，我相信大家也还有印象，对不对？议题来的时候也是爆冲啊，这股价也差不多涨一倍啊，量也是冲出有史以来的一个大量，然后融资也大增，可是大户反而退烧，所以我觉得现阶段不是说观光股不能做，观光股还有一些我们讲的现象还没有发生的，我觉得你要操作都还是可以哦，中小型股的热度还够，可是我刚才提到的几个量爆出有史以来几十倍的一个大量。融资快速的增加，但是大户却慢慢退场的，我觉得还是要小心。OK， 好，几个这个讯号指标让大家来好好参考一下。好，委员哪些是过热的要小心？好，那我提出来，我觉得比较可能过热的是 IP 的族群，就是说这个矽制材。为什么？我为什么特别去讲 IP 这个部分？因为我从台积电上面看到了一些这个不寻常。为什么？因为以前我们讲与神同行嘛，现在神不跟你走了嘛，对不对？他已经抛弃台股了，那怎么办呢？所以我这样讲，因为其实我觉得这个题外话，重点是台积电一月份的营收非常好，大家那时候很惊艳了，2000亿。可是呢，大家有没有记得台积电他们法说会自己讲什么？他们认为 Q1 会往下降。会往下降，会往下降。可是你一月营收那么好，2000亿哦，那代表什么？假设他们的财测如果是对的，因为台积电向来财测其实准确度非常高了，那就代表什么？二月份跟三月份它的营收会下来嘛？那如果台积电营收下来，首当其冲谁？就是 IP。好，所以我为什么特别去点到这个族群？所以这个是因为它都是高价股啦，所以是蛮指标性哦。那创意1000块是一个很重要的关卡，今天的创意是收995。所以他已经挑战两三次都没上去啊，哦，这个要特别注意哦。
双1000块是一个关卡，当然它上去对多头当然是好事啊。那另外要留意，跌破所谓的一个外资成本的加速是不是变多？哦，那消费型的 IC 是一个所谓的一个跌升反弹，那一样有看好了，就是说，所谓的一个 driver IC 哦，联咏跟天宇是多头的指标。好，所以我刚才讲哦，外资成本，我举一个例子哦，我们把这个我列了四档股票，我们简单来看一下，比如说像这个创意力旺哦，普瑞 KY 跟四星 KY， 这个都是 IP 的指标股，都是高价股，非常高价股，都千元俱乐部。那创意的部分，其实这几天已经有点。哦，就是在这边震都没上去，哦，1000块始终就是没有办法站稳，哦，这个是观察指标。那另外这一条线，哦，我帮大家刷出来，这一条线就是外资的成本，也就是说现阶段外资在创意这两个股上面都是赚钱的，哦，因为它这条线比较低。可是另外我们看到说像普瑞 KY 这个哦，创意这个普瑞 KY 在外资的部分它已经开始是亏损的状态，哦，它在外资成本线以下。那另外我们再看四星 KY 也是，就是要跌破不跌破的哦，这个要稍微小心，因为今天四星 KY 是开高走低，尾盘稍微小翻黑。那当然力旺比较好啊，力旺这个今天是大涨，涨了大概这个5%的一个幅度，那有重新站回到所谓的外资成本线。所以我的意思是跟大家讲说，接下来你就去注意到说，如果接下来像力旺如果重新跌回去的话，那普瑞 KY 跟四星没有办法重新站上的话，代表什么？代表这个 IP 的族群短线上面可能就会见到高点，再搭配说，如果接下来台积电哦，二月份的营收、三月份的营收，嗯，可能会衰退的一个现象。其实我们就想，如果它2000亿嘛，那接下来如果说二月份他跟你讲1600，那市场上可能就会吓一跳哦，会吓一跳，那个影响就会出来哦。那这个大家注意。那这个指标股的部分，我刚才讲这个驱动 IC 哦，就比如说像看这个联咏。哦，那联咏今天也是相对强哦。今天其实它股价是稳稳的走了哦，就是说缓步上涨，缓步上涨。那注意哦，就是说它不要出现爆量黑 K 哦，它不要出现爆量黑 K 之类。原则上，这档股票相对来讲还是有机会。那另外像这个天宇哦，4961这个天宇，这个也是算是领先起涨，因为其实哦，大家最近对于这个面板双弧的讨论度啊，相当的高啊，有搭群创。可是大家会注意到，其实最先涨的是 driver IC， 最先涨的是像这个天宇啊、联咏啊、敦泰这个族群，它从去年的大概九月底十月初左右开始已经逐出底部，看然后往上做一个走高的动作，所以在 IC 设计这一块，我觉得还 OK， 就是说像 driver IC、天宇跟联咏。可是如果是 IP 细制材的部分，我觉得可能台积电如果公布出来营收不太好的话，最近它都有点开始在震嘛，那代表什么？代表可能主力高档已经开始在做调节哦，这个我觉得也是大家要特别小心的地方。OK， 好，这个高档的一些过热的讯号要特别小心的哈。这个曾经参与过这样的一个热烈行情，当然希望落袋为安了。好，另外来看到我们刚刚开始也讲到这个寿险业非常紧张哈，跟金管会求救哈，说这些海外损益的变动部分，希望可以有一些平稳的空间哈。那今年这个寿险业提出这样的一个呼求哈，是不是代表情况还是很差呢？当然，因为从去年开始，在美元强升息的情况下，再到今年，大家对升息的力道的一个看法有一些变化，所以其实这一两年汇率的变化很大。那对于我们的寿险业来讲，因为它大量的投资海外的部位，包含股票啦、债券啦，所以它势必要去提拨我们叫做外汇的一个这个风险的一个准备金。这个的目的当然是为了避免说我海外的一个投资部位，随着汇率的变化，在换回来的时候会产生数字上面的一个波动，那到时候在财报上面势必要有这些上这个损失的一个提列。那这个部分有所谓的外汇准备金，按照你投资部位的比例的上限的 9.5， 还有一个下限是指说你外汇准备金的一个20%的一个下限。那这个当然整个寿险业提出来是希望说，其实就是希望放宽，让我准备金的提拨不用这么多的情况下，我有更多的一个资金可以去做一些弹性的一个运用。所以大家会担心说，那这样是不是寿险业是不是今年还有难关要过？那我坦白讲，最大的难关第一个还是防疫保单这个部分，目前看起来其实已经过了。那第二个汇率的一个波动的一个变化，今年应该还是会比较大，但是相较于去年，我相信会和缓许多。所以如果能够同步放宽的话，当然对寿险业还是有利啦。那只是说大家会觉得说，今年寿险是不是还有可能有一些未爆弹，汇率市场的一个变化，我觉得它对于整个寿险业营运的冲击，我觉得是比较小的哦。所以我倒觉得还好，不用那么担心。
OK， 好，我们来看到哈，这个之前传出说这个金管会哈限制这个金控发放股利哈，不过说这是去年哈，今年发放股利是否要拿盈余公积跟基本公积来发放哈，说这个金控公司自己来审慎评估哈，那现在说起来也其实并没有什么特别的限制哈，所以这个是不是一些存股族哈可以擦干眼泪哈，可以有所期待？那到底存哪几档会比较好呢？陈彦，好，当然你可以用盈余跟资本公积来发我们先讲结论，很多人说不好，我倒不觉得，因为资本公积就是脂肪嘛，当我需要脂肪的时候，我就把以前囤的脂肪拿出来用嘛，所以只要我的资本结构这个资本市足率也好，或是杠杆比率。我基本上这个部分控制的好，我觉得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哦，所以我个人是其实蛮支持的，因为至少对一些这个存股族来讲，他今年还是可以拿到还不错，不能讲跟去年相比那么丰厚的股利，可至少股利的领取应该还是确实稳定，而且后面几年脂肪就补回来了，我觉得不用太过担心啦哦，所以基本上我们看一下法人的预估公积配息下金控股利的一个概况哦。目前看起来当然没有办法像去年我们所看到那么迷人的殖利率，但是殖利率整体来看像国泰金也有超过 3% 哦，元大金也有超过 4% 哦。那所以我昨天在看，其实整个金融股在顺应这个讯息，其实有股价确实有稍微回温起来。那因为今年度来讲整个金控能够控制的总股息大概在1600到1800，虽然比去年的超过2300的能够控制的总股息发放的数字来讲，确实有大幅度减少，但是跟过去几年相比，还能够维持一定的一个水准了吼。所以在这当中，当然有保险，有这一档，其实国泰金我觉得应该是近期来讲受到最大争议的一档吼，因为包含比如说它的这个那时候 ATM 当机了吼，好 Costco 的订单也不见了吼，然后包括。这个寿险的部分，所以你看它的股价相对来讲是疲弱。我这个是用周线，我上面这一条是260周，就是五年线。所以你看它是少数金融股还在五年线之下，但是我倒觉得说，最坏的时刻应该就是过去了，应该就是过去。金融股今天表现也很好啊。对，尤其是我觉得有一个重点大家可能忽略它的那个00霸气霸哦，它的00霸气霸的那个。手续费的收入，我相信对他来讲是一个相当稳定的一个收益哦。所以一个是投资那一档 ETF 零股息嘛，一个是投资发行那一档 ETF 的单位，那更对，怕差点讲出来变黄标，更为有气魄了哈。那再来是这个元大金，其实概念上也是类似啊。它实际上它的五年线稳定之后，现在已经攻到年线哦。那为什么我说有点类似哦？实际上，因为它的发行的几档 ETF， 包括这个高股息啊，0050啊，0056啊，哇，那个规模都很吓人哦。所以别人买 ETF， 那你买他的股票，所以等于买 ETF 的人在帮你赚钱。哎呀，这种感觉是不是蛮好的，对不对？然后另外这个中信金也是一样哦。我其实选的主轴哦，大概其实都还是有保险的议题在里面。哦，那当然我的重点其实还是在他们近期发行的 ETF 的规模都相当的大，这几个，所以这三档我觉得寿险的影响因素降低了，那发行 ETF 的规模这么大，手续费收入很稳定的情况下，我觉得应该是可以琢磨了。